嗨，大家好，好久不见。今天呢，我们来学习更多关于随机运算的应用吧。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哦。Truchet 他是在18世纪时的一个牧师，那呢，他非常的博学多闻，他同时呢也是数学家、水力学家，那他对于图形学甚至是版型印刷也都非常的有研究。那他在当时呢？用这种比较随机的方法来针对一个单元的砖来做排列，这个呢叫做 Truchet Tiles。那我们今天就用 Grasshopper 来画。好，我们开始来画单元吧。首先呢，我们先画一个10×10的方框，10×10。好，然后接着呢，我想要画一个三角面，那我用这个 Four Point Surface 来画，我选这几个角点。三个点就好，然后按右键。那接着呢，我想要在这边对角这边也画一个小小的三角形，我选这几个，好，按右键。这样子的话呢，我就画好我这个单元了。那呢，我们先把这个单元呢稍微往左边移一点，因为我们等一下是要在这边绘制网格嘛，避免它等一下跟我们要画的网格有重叠。好，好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单元呢汇到 Grasshopper 里面了，它是面，所以呢我们选择的是这个 surface 的这个 parameter，然后我们按右键选择这个，记得哦是 multiple surface，因为我们这边有两个以上，它是多个的，所以呢之前都是一个，所以我们是选这个上面的，那今天要选下面这个 multiple surfaces，这里把它选起来，然后按右键，这样就会进来了。好了之后呢，我们接下来要创造这个背后的网格。我们到 vector 底下这边选择这个 square，那我们把这个呢每个单元的尺寸，我们给它打10，因为我们现在这个单元就是用这个10×10的方框画的嘛。然后在 x 方向跟 y 方向的数量呢，我们一样也给它10。好，我稍微缩小一下。那我们接下来呢，就是要将这一个单元放到这每一个网格上面。我们要取得的就是这一个单元的中心点跟这每一个网格的中心点。有了点之后呢，我们就可以针对点跟点之间来做这个位置的置换了。好，那我们现在呢，先要先取得这个单元它最大的这个范围。最大范围呢，我们可以到 surface 这边选择这一个 bounding box。把这往下移一点，我们把这个 surface 送进 bounding box 的这个 content 里面，我放大一点，诶，你会看到它现在呢是针对这两个三角形都个别去做最大范围的显示哦。我把它拖出来一点，你看它现在是两个方框有没有？那我们想要的是这一整个，它会变视为一体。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现在下面这边是写 per object，对不对？所以它是针对每一个都去做这个最大范围的显示。那我们在这边按下右键，选择这个 Union Box。我想要的是它这一整个会是一整体的。有了这个最大范围的 Bounding Box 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用这个 Area 在这里来取得这一整个范围的这个中心点，把它连起来，这样就有了。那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取得这每一个网格的中心点嘛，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 Area 往下复制，然后把 Cells 送进来。稍微缩小一点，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进行这个置换了。我们呢到 transform 底下这边选择这个 orient，我们来看一下它前面有三个参数。第一个 geometry 的话就是我们要置换的这个单元，然后 source 的话呢就是这个我们这个单元它的来源的这个基准的平面或者是点，然后 target 的话呢，就会是这个我们接下来想要置换的每一个网格的中心点，因为我们现在都是取中心点嘛，所以我们就是用中心点对中心点。你如果一开始是可能是用其他的角点去锁，比如说像是左下角这个点，那你可能接下来要换的呢就是这个每一个左下角的点，这样好。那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surface 全部都把它送进 geometry 里面了。但在送进来之前呢，它现在这边呢，我们是画两个 surface，对不对？我们先把它做一个群组，把它变成是一个一个这样的物件。
那我们一样到 transform 底下这边有一个 group， 在这里，这个的话就是做群组。我们直接把这个 surface 送进 group object 里面。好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你看它后面这边已经变成是群组了嘛。我们就把这个已经群组完的这个单元呢，送进 orient 的 geometry 里面。然后 source 的话就是这个物件的这个中心点，送进来。然后 target 呢，就是这个每一个网格的中心点，一样把它送进来。好，这样子的话，其实就已经置换好了，它每一个都把它放到这个对的位置了嘛。那我们接下来要做的就是针对这每一个网格里面的这个物件来进行旋转。那它旋转的角度是几度？有可能是零、90、180或者是270，就是这几个角度。如果是转45度的话，它就变成是，跑出这个网格范围外，它是变菱形的嘛。所以呢，我们要旋转的这个角度其实就是这4种。那我们先用 panel 把我们把它打下来。刚刚提到说是零。90、180跟270，对吧？好，旁边点一下。然后呢，我们按下右键选择这个 Multiline Data，因为它现在是一个多笔的这个资料。也就是说呢，我现在这边呢，我可能这里第一个位置我可能是旋转90度，第二个位置旋转180，第三个可能旋转0，第四个旋转270。然后这样一直排列下去，所以呢，我们等一下要产生的就是，符合这边每一个网格数量的随机角度的这个配对。那这个要怎么做？我们呢就可以先到 set 标签底下这边，我们用这个 random，我们来产生一系列随机的这个数字，来作为我们这一个角度上面的选取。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排列哦，它呢编号零的是零度，编号一九十，编号二180，编号三是270。所以呢，我如果利用这个 random，我在零到三的范围里面，我来产生一笔随机的数据。那我这些随机数据有几个？总共是我们前面这边总共100个网格嘛。我在零到三的范围里面随机产生100个。不同的数字的排列，可能是零零三一二三之类的。然后呢，我再配合 list item 来做选取。我在第零个位置的时候，我选取到的会是一；第二个位置呢，选取到的会是三；第三个位置选取到的是零。好，可能这样子一直这样随机的这样选取下去的话，来利用这个选取到的角度来作为我们等一下旋转的依据。有点抽象哈，那我们直接来做，一边做一边了解。刚刚提到，我们现在是要在零到三的范围来产生一个随机嘛？那呢，我们直接在这边，我们给用 panel 板，我们打一个零空格 two 三，好了之后呢，稍微调整一下，我把它送到这个 random 的 range 里面。然后我们总共要产生几个？我们现在是要依据这边我们有几笔资料，我们就要产生几笔不同角度的这个配对嘛。所以呢，我到 set 这边，我选择这个 list length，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资料的长度是多少。我把这个 sales 把它送进 list length 的这个 list 里面。那你看到它现在是树状结构嘛？也就是说呢，它现在其实是有资料层级在的，它是一笔资料。一个资料夹底下有10个档案，然后总共10个资料夹这样。那呢，我现在会希望它是全部是一整个的，一整个层级的。所以呢，我把这个 self 这边呢按右键选择 flatten。好了之后，你看它后面这边显示，我现在资料是100个。那呢，我们就直接把这个数据呢直接送到 random 的 number 里面。我们在后面给它一个 panel 板看一下。你看它现在产生的是小数的，有没有？我们按右键选择这边有一个 integer number，那这么一来呢，我就成功的在零到三的范围里面随机的产生100个数字，21030121这样。好，然后啊，我现在要针对这一个随机的这个
零到三范围内的数字来做这边这个角度上面的选取。也就是说呢，我在第零笔资料的时候，我用 list item， 我要选编号二，所以我会选到这个180。然后我在第一笔资料的时候，我要选一，也就是90度。我在第二笔资料选零度，第三笔资料选三，270。然后这时候它有四了嘛？第零笔资料选零，第四笔资料选零，所以我又是选这个。第五笔资料选一，90度。第六笔资料选二，180。它会这样子一直排列下去。好，那我们现在呢就可以直接用这个 list item 这里。好，我先把这个先删掉了。我们要选取的 list 是什么？是这个角度零九十一百八这个会是我们想要选取的这个依据，我们把它送进来。那我们要怎么样子选取它？我如果这边只打一个零的话，它就会只会选取到零的这个角度；我如果打一的话，它就会选取到90的这个角度。那呢，我现在前面这边有很多个数据，然后它是零到三范围以内的，我可以直接将它作为我们这个选取这个资料编号的这个顺序。这么一来呢，我们在后面看一下。好，你看，它现在这样子呢，就成功的产生了这种随机的前面这边这笔资料这个选取了。那我们现在就可以直接利用这个呢，来作为我们旋转角度的依据。我们到 transform 底下这边选择这个 rotate，在这里，稍微缩小一下。我们要旋转的物件呢，就是这个我们已经置换好的这个元件。然后这个角度呢，记得就是这个。然后我们等一下把它改成是 degree 的，因为它的预设都是这个进度嘛。那我们要旋转的中心点是这每一个网格的中心点，来作为我们每一个物件的旋转中心点。我们直接把这个 geometry 送进来 rotate 里面。那有没有看到你的东西？哎，已经被旋转了，因为它现在里面有些预设的这个旋转角度跟平面，它现在是针对这个原点来做整个这样子全部物件的这个旋转。那呢，我们想要的是它每一个都是在这每一个中心点上面来做旋转，所以呢，我们把这个角度啊，这个中心点，把它送进 rotate 的这个 plane 里面。然后在角度这边呢，我们直接把这个选取完的这个随机的角度送进 rotate 的 angle 里面，然后我们按右键选择 degrees。然后我们把前面的东西先选取起来，我们按一个隐藏。你看，这样我们就做好了这个 True Shape Tiles。那这个的话呢，可能就可以把它当做是一种砖纹的排列啊，可能像是室内的墙或者是建筑外观的那个皮层这样。那我们现在这个都做了是平面的嘛，当然你如果要把它改成是立体的也可以。我们来操作一下，我这边很快的把它变成是一个一处的体好了。我直接在这边，我打 extrude surface，然后我把我这个小的呢，我把它 extrude 两个单位，然后这个 extrude 一个单位，所以呢，现在这个就变成是我等一下要置换的立体的物件了。那这时候呢，我只要更换我们前面这边的这个其实就可以了。我现在这个是用 surface 嘛，那我这个已经把它变成体了，所以我这边汇入的这个来源呢，我要把它改成是这个 bread。一样，我按右键选择这个 Multiple Breaths。好了之后呢，这边教一下大家，如果要整个把这个头直接改到这里的话，我们可以先在这个输出端这边，我们按住 Ctrl 跟 Shift。好，你看我这样的话，我就会同时针对这个端上所有的这个连到线的这个箭头来作为这个筛选，然后这时候我只要把它直接送到这里就可以了。再稍微缩小一下。好，你看哦，现在这每一个单元都被置换掉了。那呢，因为我刚刚都是在这一个10×10的这个范围里面呢去做这一个单元这个变化，所以它取得的这个中心点，其实它会是，在投影面上面它会是比较类似的，就即使它可能在地轴上面的高度会有一些差异，但这个不会影响到我们之后整个这个面置换上面的这个效果。
那你们也可以试着画一些自己喜欢的形状来做一个这个随机排列的一个尝试。那这是今天的案例。好，我们来回顾一下哦。我们了解到说，像这种注射太阳能，它其实就是针对一个基本的单元来做一个随机角度上面的一个旋转，来达到这种比较随机性的一个视觉的这种砖的这种纹理的一个效果。然后我们也一开始呢，从 Rhino 里面先画好单元之后，丢到 Grasshopper 里面来，然后将它进行 group 之后，用 orient，也就是一个 geometry from A to B 的这种做法，来将这个单元呢进行点跟点之间的这个物件的一个置换。然后我们利用 render 呢来产生一个随机的数字，来作为我们后续这个 list item 这几个不同角度上面的选取。作为我们这一个最后 rotate 角度的这个依据，那这是我们今天的案例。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订阅或分享哦。